那现在不止吃的东西，我们现在由于晶片荒、钢铁原物料大涨等因素，从今年十月中就掀起了一波进口车的涨价潮。继保时、铁雪龙以及和泰汽车先后宣布旗下部分进口车涨价之后，在今天现代汽车台湾总代理也发出预告，将在2022年1月1号起全面调涨进口车款的价格，涨幅3到5万，也将取消贩售部分车型。来到展间试车，体验一下入座感受。想买新车，民众犹豫再三的不止外形、性能，现在一家家不断喊涨的价格，恐怕都让消费者更难下手。扛不住原物料成本一涨再涨，现代进口车也宣布将从明年一月起全面调涨3到5万元，涨幅达到3%。而这也不是汽车市场掀起的第一波涨价风。法系进口车保时、雪铁龙先是在十月中率先开出第一枪，宣布调涨全车系售价3%到5%。和泰汽车也在11月份跟进调整部分进口车款，就连国产热门车款也将在明年一月起调涨2%。国产车也是会调整，因为是整个原物料的一个上涨，有些车型会随着年份的不同，可能会有一些这个配备上的一个差异。所以在价格配备上面也会做一些适当的调整。不止价格冻不住，各车厂也陆续公布减产计划，像是尼桑跟 Honda 都要将产能下修30%，就是因为贵金属成本飙涨，全球车用晶片大缺，还有货柜运价也居高不下。如果未来原物料供应还是无法满足需求，也不排除再次调涨。各家汽车大厂一个接着一个起涨，转嫁成本越来越有感，想换车的消费者恐怕荷包也得再更厚一些。记者林汉廷，台北采访报道。